首先我们来看几张高清的图片，你们是否觉得这是由某位画家或者是一些拍摄者拍摄的一些照片，然后经过后期的处理，并且展示出来的一些高清图片？但是呢，现实往往比较意外，这些栩栩如生的图片都是由人工智能技术生成的。那我们只需要简单的设置一些参数，学会以后呢，你也可以一样能够生成属于你自己的，并且是独一无二的高清图片。重点是非常的自然以及非常的真实，而且这些 AI 生成的图片呢，版权是属于你自己的，你完全可以出售这些图片来赚取一个不错的收益。所以未来人工智能技术会使很多人都是一个饭碗。如果说你也不想被抢饭碗的话，那么你趁早应该学一些技术。在开始使用这个 AI 绘画之前呢，我们必须要准备以下的一些工作以及一些必要的环境。那么第一步，我们首先需要拥有一张独立显卡，那我们最好拥有一张 GTX 1060以上的。第二步呢，我们安装一个 Python， 这边建议使用的版本呢是在 3.10。那如果说你的 Windows 电脑里面有 Python 的话，我们就可以跳过这一步。我们现在就去进行一个下载。那么当我们进入 Python 之后，我们可以看见它有非常多的版本啊，这边的版本还是非常多的。我们尽量去选择一个 Python 3.10的。如果说你下载了下面的 3.11 或者是下面的一些 3.9、3.8的，这边可能会出现一些报错的问题。所以我们避免出现这些问题的话，我们就下载一个 3.10的一个 Python 就可以了。下面有一个 Windows 32位以及 Windows 64位。一般情况下的话，我们就选择一个 Windows 64位，因为现在大部分电脑都是64位系统的。我们点击下载，开始下载。下载完成之后，我们就回到桌面上。那么现在我们就可以看见 Python 的一个安装包了。我们打开它。这边我们一定要注意，我们选择下面这一个，把它勾上。上面这个可以其实把它取消掉，然后接着我们点击上面进行一个安装，这边就会自动帮我们去进行一个安装。当我们安装完成之后，我们就把它进行一个关闭。接着来到第三步，安装一个 Git。那么现在大多数人使用的 Windows 电脑都是64位系统的，所以呢这边直接推荐大家64位系统就可以了。然后我们进入访问。这边它的一个下载版本，我们可以看见有 Windows 32位系统以及 Windows 64位系统。就像我们刚才说的一样，大多数人都是使用的 Windows 64位系统，所以说呢，我们就选择一个 Windows 64位系统的一个 Git， 我们点击下载，然后我们就回到桌面上。回到这边呢，我们来进行一个安装。这边我们直接点下一步就可以了。这里安装位置的话，如果说你有需求，你可以把它更改为一个 F 盘或者 D 盘。每个电脑不一样啊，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进行更改。这边的话我就默认，我们点击下一步，这边直接下一步都可以，默认安装就可以了。那么现在正在进行一个安装当中，安装完成之后，我们把它进行一个关闭就可以了。那么当我们完成以上的一个必要环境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到第四步。那么这个呢就是一个 AI 绘画的一个工具。首先呢，我们还是要去进行一个下载。那么这个 AI 绘画工具在 GitHub 上是完全开源免费的。下面呢有它的一个 UI 界面，我们可以自己去看一下。然后我们回到上面，点击后面的绿色按钮，然后点击下面的一个 zip 文件进行一个下载。下载完成之后，我们把它放到桌面进行一个解压。解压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zip 文件进行一个删除了。然后我们就直接打开它，在下面我们找到一个 webui.bat， 我们双击打开它。那么这边打开它之后，它就会直接帮我们去进行一个下载。这边的下载过程呢是需要一定的时间的。那么考虑到有一部分朋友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就是我现在这样的情况，提示一个请按任意键继续。这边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一个网络出现了问题。那么这种问题的一个解决方案我已经写在我的博客下面了。如果第四步安装不成功这个 AI 绘画工具，那么我在下面分享了一个大脑整合的一个傻瓜式安装包。那么当我们下载完成之后呢，我们把它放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盘里面，然后把下载的整合包进行解压就可以了。解压到当前文件夹，这边我已经解压过了。那么解压完成之后，这边有3个，我们可以看见一个 Python 的一个 3.10， 这边由于我们已经是安装过了，我就不进行一个重复安装了。然后上面一个启动器运行依赖，我们点开它，点击这边的一个安装。安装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打开上面这个文件夹，然后在下面找到一个启动器，打开它。那么打开之后，这边会提示以为你自动选择一个最佳的一个配置项。那么这边生成的一个引擎是我的一个显卡 RTX 3060，然后是一个6G 版本。接着我们点击下面这个版本管理，点击右边的一键升级，然后这边点击一个确定，然后下面有一个扩展管理，这边点击一键更新，然后点击确定，进行一个更新，这边更新成功。接着我们点击第一个一键启动，然后点击这边的一键启动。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等待一下，耐心等待一下，它这个时间呢会有一点长。那么启动完成之后，它就会自动帮我们进入到浏览器的一个 AI 绘画当中。好的，那么经过几分钟的等待呢，我们就已经来到它的一个界面了。
这边呢已经来到了一个浏览器的一个 AI 绘画界面。那么这样的话就成功解决了我们不能安装的问题，以及它的界面就直接是一个中文的界面。那么这边我们需要特别提醒一下，我们在打开这个浏览器的时候，那么这个控制台呢我们不要去进行一个关闭，我们把它最小化就可以了。然后现在我们需要做的就是去到我们的一个 C 站，那么这个地方呢是全球 AI 绘画者的一个聚集平台，这里面呢分享了非常多的 AI 绘画者的一些分享的作品，你们可以自己去查看一下。那么我们就以这个模型为例，我们首先来进行一个下载。那么当我们下载完这个模型之后呢，我们就回到我们桌面上，然后把刚才的一个模型放到我们的一个解压文件里面，在文件当中我们找到一个 mod， 然后找到一个 S 开头的这个，这边呢就是它的一个路径，我们把它放进去，然后我们就回到我们刚才的一个 AI 绘画浏览器这边，选择一个扩展，然后选这边的可用，选择下面的加载，然后我们把后面的已安装取消掉，然后 Ctrl 加 F 搜索，这边我们就可以看见我们刚才安装的。如果说后面没安装的话，就是显示上面这个，安装之后就变成一个灰色了。这边我已经是安装成功，那么我这边就不进行重复安装了。那么我们再回到 C 站，找一个 Lola 的一个微调模型，这边我们同样进行一个下载。我们主要来看一下这个微调模型和我们的模型主体结合起来会生成什么样的图片。那么这个微调模型我们需要放到这个文件夹里面 ，exe 打开，然后选择 SD-wipe-ui， 然后选择 mod， 把它放到这里面。上面呢是它的一个路径，你们可以自己来看一下它的一个路径，到时候我会把它放在博客。那么现在这个 AI 绘画工具的准备工作我们就做完了。我们首先来选择一下我们刚才下载的一个主体模型，接着我们来到下面的一个 Lola 插件这边，然后在下面进行一个刷新模型的一个列表，选择模型1，我们选择我们刚才下载的，这边我们一定把前面的启用打上。上面的采样方法呢，你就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或者是个人爱好去进行一个选择。这边我就随便进行一个选择。然后上面有个提示词以及下面那个反向提示词，这边呢只能够支持一个英文的，我这边呢已经是自己提前写好了，如果说你不会的话，可以自己去翻译一下就可以了。那么现在我们就可以进行生成了，我们来看一下刚才下载的一个主体模型，以及我们刚才一个微调模型来进行生成，结合起来是一个什么样子。我们点击生成。好的，现在这边已经是生成了一个照片，那么这张图片就是通过我们刚才下的主体模型以及一个微调模型来进行合成的。我们现在再来生成一个，那么这边就是生成了第二张图片，下面的参数呢也是随便进行调写的，这边我就不过多的演示，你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那么其实呢还有一种简单方法，比如说我们刚才选中这个图片，点击这边的一个 I， 这边就有一个正面提示词以及负面提示词，这边我们直接进行复制。然后回到我们的一个绘画这边，提示词正面粘贴，把负面也进行个粘贴，把负面粘贴到这里面。这边采样方法的话，你可以根据这个情况去进行一个选择，这边我就随便进行一个选择。那么下面的参数就根据自己喜好去进行调整，这边我就随便进行调整。这边我把它宽度和高度稍微调小一点，我感觉显卡有点吃不消了。然后下面那个插件，这边选择启用，还是选择我们刚才的一个模型。接着我们回到这边进行一个生成。好的，我们现在可以看见我们刚才用的一个正反面提示词，它给我们生成了一个新的照片。这边这些参数呢，我都是随便进行一个调整的，我们只是大概借鉴了一下这边这个模型的一些参数，然后下面这些参数呢，我们又去进行一个调整的，我这边是随便进行一个调整的。那么你们就可以举一反三，去试着找一下其他图片来进行一个生成。这边的功能的话也是非常的多，那么我这边也是才进行一个安装的，我就不一一去进行一个演示了。好，那么希望今天分享内容呢能够对你有所帮助，我们下次再见，拜拜。